喝了这芭蕾饮，然后走过这罗峰桥就好了。我会一直陪着你的。我给你引火虫，是因为我喜欢的女孩叫刘莹。尉迟哥哥，可是你不是要陪着你喜欢的刘莹姑娘吗？你就是刘莹，你们本是同一人。 同一个人。很久以前，你叫刘莹，后来又叫阿鱼。你的意思是，我就是你喜欢的刘莹？是的，本座名为尉迟龙炎。很久以前，你还叫我龙王。龙王。阿鱼姑娘，喝下这芭蕾，前尘往事。 便可忘记。尉迟哥哥，喝了这芭蕾饮，是不是就像刘莹一样忘记你了？我记得你就好，无论你在哪，我都能找到你。可是我不想忘了你。阿玉姑娘，时辰快到了，快喝下吧。喝了这芭蕾饮，一层相思一层灰，前尘往事不可追。 别盯着我看呀，我紧张。 这么大，我怕。宫中很安全，你再也无需我来保护。可是我不想进宫，那我谁都不认识。想见你一面这个愿望，是不是太贪心了？ 尉迟哥哥，我不会忘了你。今后，我要决定自己的命运。 得，恭喜江姬喜得千金。好，赵副将，来看看我的孩子。真好，果然很俊，浓眉大眼的，有大将军年轻时候的风范。小弟恭喜大哥后继有人，虎父无犬。会不会说话？我这是女儿。是是是，我一时口快，说错了。这女孩也很好，这英气勃勃的，一定是巾帼英雄。爹一定把你养大水灵水嫩的，到时候。 成为迷倒众生的大美人，那个时候，这一次，刘莹生在将军府，名叫风尘月。恭喜将军喜得千金。
我想他这回终于可以变成戏台上那种细嫩嫩香喷喷又娇滴滴的世家小姐。没想到娇滴滴的是我，而他呢？认真点的，将军说了，这次比武谁夺得头盔，就让他当千总。还是高阳厉害。高阳还是厉害，继续出啊，做事。爱舞刀弄枪，比男人还男人，跟继承了他爹遗志，执掌将军印，常驻边境，抵抗东罗国的侵略。高阳的身手的确了得，我军有这样一位人物，可谓是如虎添翼。高阳，擢升你为千总，没有人会不服吧？服服服！谢将军。比武本是点到为止，大家都是出生入死的兄弟，你却为了求胜不顾分寸，罚你二十军棍，长个记性。是将军。不过你这种不服输拼到最后一刻的热血很值得学习，升你为把总，给兄弟们做个楷模。谢将军。擂台比武大家都有进步，今晚加菜。谢将军。谢将军。谢将军，谢将军，谢将军。爹，玉儿一定完成您的夙愿，打退侵略者东罗国，让边境重归和平。如果这是你的愿望，这一路我也会陪着你，帮你实现心愿。